同台为我传情赴天呢。你与同手似雪之前，你同是佛祖宇宙本是其实，你同繁华龙火火火火火火。湖边一搭相连环，娱乐新闻谈一谈，效果文化的演员听我给他做宣传。卡姆吸毒后被抓，一起吸毒人有仨，还有陈阳李国庆一起吸毒被扭送。卡姆吸毒不奇怪，特立独行的存在，唯一让人不舒服带着女友去吸毒，卡姆女友叫过来，她是一个好女孩，也被男友拉下水，听我给人说原委。效果文化的演员哥仨比较的平凡，哥仨比较的普通，不算一个大明星，观众很少去认识，默默无闻的样子，这次吸毒后出事才让网友都认识。大主本笑呵呵，效果文化新闻多，前期池子罢手分，闹出天价违约金，孰是孰非有公论，不要引起来公愤，哗众取宠不可靠，好的作品最重要。3000万元违约金，池子只比蔡徐坤，骨头和肉都吃净，要把池子来搞定。池子也不是吃素，两次网上来发布，两次网上来发问，细说事情的根本。效果文化新闻多，听我接着往下说。曾经怒斥白开南，抄袭事件拿来谈，本来以为大事件，结果确实啥不算，只是抄袭一个梗就被拿来使劲整。其实借梗很正常，别把抄袭给安上，有些小题和大做不该拿到台面说，大家都是圈内人，相互包容是根本。老郭红头相声界也是经常大梗界，艺人社会做贡献，我们都给他点赞。自己旗下的演员满脑袋的都是钱，满脑都是名和利，社会责任都忘记，还没成为大明星已经吞云吐雾中。池子被人来暗算，李诞装作看不见，曾经完美的组合如今也出现隔阂，朋友平时心连心，大难临头罢手分，池子有难不去救，都是酒肉的朋友。公司定位要找好，以后麻烦才会少，减少不必要争吵，出现问题多查找，制度虽然很重要，江湖义气别丢掉，做人不能太霸道，这是真诚的忠告，真诚忠告要记下，不要彻底变笑话，那个变笑话。好为保佑白白和出轨，陈羽凡宣布退娱乐圈，红星工作室员工集体辞职，王心凡红茶都在对，闹乌龙的萨拉评委会，凡也作品特务出错，明知为何叫二堂微博互撕，网友们大呼狗血，谢谢。